老花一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的养花问题啊。第一个臭宝说，你看我的茉莉花，你这个是水大缺光通风差。本着话说，老花一，你那个室外的那个一天浇凉水又咋回事啊？你首先有大阳光，它这个水分挥发的就很快，你一天浇多少都没事，只要盆子里面不积水。这个是需要光照的，需要光照的。你看这个花友换的泥土又很闷，它光上肥料，你植物不好了，光照是第一位，肥料是最末尾，明白了吧？给足光照就好很多了。水培的龟背竹刚发的芽就黑了，怎么回事？太闷根了。你水培，我跟花友们一直说过哈，这个根不要完全的在水里面是比较好的，一半在水里面，一半在空气，因为根系想要生长，它是要氧气的。水里面也有氧气，一部分的呢完全在里边，它适应了这了那了的，还 OK 一些。你像这种呢，我建议大家就是三分之一，最多别超过三分之二，就是三分之二往下在水里面可以。那这个怎么办？这个能怎么办？你要是有条件的话，建议是土培，建议啊，长水培怪好看，你看着怪好看，时间长了不妥啊，这位花友，要不就找个东西给它支一支，往上滴溜滴溜。下个臭宝说，这个栀子花还有月季该怎么修剪？那个栀子花不用剪，这个月季花随便啊，你想怎么剪怎么剪。你要让我给你说怎么剪的话，我就给你稍微画一画了。剪下来的可以自己牵它的玩，我就沿着盆边给你让随便画了一圈。其实月季也好，栀子啊、茉莉啊这些个，你记住一句话，只要下面有芽点，上面你就随便剪，就下边能发芽的那些点，你就可以随便剪了，明白了吧？下个臭宝说，这个绣球花怎么回事？早上起来泡盆了，但是还是萎靡的状态。这是圆锥绣球，然后呢可以换一个大一号的花盆了。这位花友，有的花友问我，老花一，收到的花到底要不要换盆啊？这个呢你要具体看植物的根系有没有长满，长满了就换大一号花盆，反之呢就不用换，这个就可以换了，因为盆小了，上面花又大又多，是吧？主要是缺水啊。君子兰外边的叶子发黄干瘪，里面新长的叶子软塌干瘪，是什么原因？他不喜欢强光的暴晒。这位花友，君子兰有这种光就行了，室内光就够了。你就是晒太阳的话，也可以给它遮阳，就是那种半阳的感觉，过度的会给它晒伤。还有一个呢，这位花友，你这个是不敢浇水，有点在原有的基础之上可以稍微多浇那么一点点水，这种叶子不好的可以给它剪掉了，它还会再长的，这个你不必过分的担心。如果实在不长，你就平头给它切了，一样的。去重庆一个月回来了，花变这个样子了，这种细长细长的叶子往高了长该怎么办？可以剪啊，这位花友，可以修剪一下，就剪短嘛，剪短了让它重新长，表面的土稍微挖出来一些，花盆垫高一点，剪完以后适当的用一丢丢的肥料，它长你就剪短，没事，月季很难剪死的，你只要不齐着根剪，很难剪死，就是齐着根剪还有50%的生存几率呢，所以说狠一点，剪短一点就行了，好吧？别的没啥了，觉得不错记得点赞啊，其他问题视频留言。好了，我老花一，我是智能一，拜了，师傅。嗨，嘿嘿嘿嘿。